不过国内疫情持续的延烧，疫情指挥官陈时中最近也是忙到感冒，已经1个礼拜了，感冒症状似乎没有好转，记者会上还是咳嗽咳不停。 疫情例行记者会，防疫5月天走进会场，唯独指挥官陈时中口罩戴紧紧，好在都有隔板防护，因为部长感冒迟迟没好转。昨天是跟他报告76名，而且我们增加了4名，多4名，多匡列的4名。话说到一半，忍不住咳嗽，而且越咳越严重。看得出陈时中面露疲态，早从上周13号就感冒了。当天记者会开到一半，陈时中一度抓起卫生纸捂住口鼻。入境后一律住集中检疫所。隔天接受电台广播专访，也是咳不停，疲惫模样让不少网友喊话要部长好好休息养病。但国内疫情越演越烈，即便挂病号，陈时中也没缺席记者会，更罕见呼吁国人即刻起出门得随身佩戴消毒酒精。我说尽量了哈，尽量，因为这里面确实我们不能够完全排除这样接触传染的可能性，所以有更多的好习惯。那可能对自己的保护是越好。那现在这些动作，我相信都稍微的松懈，然后那病毒确实是无所不在。多一份的小心，对自己是多一份的保障。随着匡列人数越来越多，指挥中心喊话，全民做好防疫工作，才能共体时间，渡过难关。联新闻综合报道。